Hello， 我是陈宁官，拜托大家支持唯一官方频道《年代向前看》，赶快按订阅哦。年代向前看，向前看年代。大家好，我是宁官，欢迎我们忠实观众跟粉丝朋友扫描 QR Code 订阅年代向前看 YouTube 官方频道。我们看哦，这个布桃的群聚感染现在有两个本土案例，感染源不明哦，这使得匡列隔离的人数再度扩大。那现在哦，全民紧绷的处境之下呢，这个周末解放军老台创下新高纪录哦，礼拜六了来了13台战斗机，礼拜天来15台战斗机哦，习近平直接测试拜登的底线，而且拜登刚刚就职不久哦，那解放军就这么嚣张哦，引来了美国国务院的反弹跟批评，同时美军也立刻哦，这一个杀到南海跟巴士海峡，美中事实上在台海跟南海哦，仍然高度对立跟彼此的角力。那在这个时间点呢，美军也警告习近平哦，停止对台施压。不过呢，美中关系如此发展的同时呢，全球另外一轮的战争在晶片，那这一场晶片大战已经打到德国，因为德国有非常多的知名汽车厂商因为车用晶片缺货，所以被迫要停产关厂或者是放类似无薪假。那这一次德国的经济部长直接要求希望台湾可以哦，这个帮帮忙。那这背后牵动的又是复杂的国际供应链的关系，而这背后带来什么样的政治军事经济的变化，我们待会儿要好好聊聊。好，今天现场有请到6位特别来宾，第一个好朋友是汪浩大哥，大家好。再来是牙科医师史书华医师，你官好，大家晚安。再来是财经专家朱月忠，大家好。再来是宋承恩，大家好。再来是吴杰，大家好。再来是黄创夏，大家好。好，创下台湾一方面这两天高度戒备布桃的这一个感染哦，希望哦整个疫情可以这一个将风险跟目前为止已经确诊的状况哦可以控制住。可是另外一方面哦，全民警戒的是台海跟南海，尤其这个周末解放军老台的飞机再创新高。这两天呢，整个台湾不只是疫情吃紧，战情也不断的在升高当中。疫情呢，是因为889、890这两个原来没被框列到的，突然之间发现了被确诊了，而且原来在布桃的绿区，所以现在已经到今天中午扩大框列299一个人要回溯，而且还要继续扩大中，所以整个疫情是非常的紧张。但是另外一个战情更紧张，更紧张在哪里呢？整个习近平他的老朋友见过8次面的川拜登上来之后，完全没给拜登任何的面子看。他在23号的时候出动了13架次的战机，在台湾这边已经进行了骚扰，而且这13架次里面呢，歼16有4架次，轰6K 有8架次，还有一个是攻击指挥的这个干扰机，技术干扰机，这个东西已经是个战斗编组了。而这个时候呢，美国国务院呢，在白宫他们国务院的里面公开发表新闻稿，开宗明义就指责中国对台军事威胁与会威胁到这个区域和平的稳定，代表着美国看到这件事情了，美国有表达他的意思了，要求中国停止在军事、外交和经济上继续施压台湾。但是这里面呢，而且是开始觉得其实北京才是 trouble maker， 所以施压者是你北京，要求两岸要对话。而这个对话呢，他直接讲的是要求北京要跟台湾民主选举的代表人士进行有意义的对话，所以求他已经指明了所有的状况出自于你习近平，已经发表这样一个声明，已经出来告诉你不要再骚扰了。就24号的时候，中国一次出动了15架，这已经是实战编组的一个战机的编组，里面呢2架运8，可能有侦察机，可能有空中作战指挥平台，2架苏凯30，4架歼16，6架歼10，这个东西都是中国现在空军的主力战机、主力的作战编队，还有一架又是可以干扰我们所有防空雷达的运8技术干扰机，15架继续来飞。而且呢，在今天呢，还有2架又继续的过来运8双编队，2次在今天上午侵扰台海。而这个时候美国呢做了一个动作，一个呢就是他的那个整个航空母舰战斗机开始进入南海，但是另外一个特殊的是，当他今天上午在2架双编队的时候呢，美国很例外的出动了 U2 侦察机。而在整个这个态势里面呢， BBC 的网路头条直接来讲的是，用网路头条用的标题就叫做台湾连续第二天
遭受中国战机的威胁、嗯、然后里面的内文是认为说，其实这个时候他们认为这是习近平在测试拜登的底线，但是在此时的时候呢，美国的决策模式的大师 Ellison、嗯、比较清晰的解说了他对于未来局势的一个分析，他里面特别讲到接下来未来四年里面全世界最大的热区热点就是台湾，而习近平重要的幕僚呢，郑永年呢，也特别讲说，他会觉得整个中美格局在二战之后完全改变，因为川普之后，川普留下了最大的遗产，就是美国人其实知道和中国终将对立起来。好，那我请教一下汪浩大哥，上个礼拜是拜登才就职哦，可是礼拜六、礼拜天，解放军老台的战机哦就创下历史新高，这引发了国务院的反弹，也引发了美军的反弹，但是全世界也睁大眼睛看习近平对于拜登的底线步步紧逼。对，我觉得这个针对这个中共这过去几个月来不断的加大对台湾的军机骚扰的这个情况哦，台湾方面从政府到民间层面可能确实也要开动脑筋集思广益来想办法作为一些应对哦，不能只靠美国或者拜登政府的反应，因为我觉得这个也许台湾方面可以除了每次有派国军的空军军机起飞来这个驱逐中共机以外，是不是还有其他的事情可以做？嗯啊，这方面我觉得大家都要想办法啊，这是第一个啊。第二个层面就是说，不光只是针对美国政府，台湾应该要进一步的呼吁他们能够采取强硬的态度，台湾也应该这个向世界上其他的自由民主国家，特别是亚太的这个五眼联盟和日本这样的盟邦，能够进一步的说明像在台湾面临的中共的军事压力和这可能发生的擦枪走火的这个状况啊。我觉得这一方面可能台湾政府也需要加大的这个外交工作，这个向这个各个联邦来盟邦来说明这个情况。那第三一个当然了，这个希望通过美国两党对新政府的压力，国会特别是国会两党对新政府的压力，能够使得这个拜登政府采取更鲜明的态度。特别是比较让人担心的是，因为美国新任的国防部长他几乎完全没有在印太地区亚太地区的这方面的军事战略的经验啊，他个人是主要负责中东的这个中东伊拉克战争的经验啊，那也许这方面可能需要向他和新的美国的这个军事决策部门进一步的这个说明现在碰到的实际的军事方面的压力和情况。我觉得这方面的工作台湾当然可能需要加大力度，这是第一个。那第二一个，这个从目前为止美国政府的这个反应来看，起码美国国务院是发了公开的声明，那这个声明本身的内容来看确实也是比较中规中矩的啊。那再进一步重申了台湾关系法和美国对台湾的六项保证，也重申了这个美国会继续向台湾提供防御性武器的这个美台关系的坚实基础啊。那我觉得从他那个外交层次上做的这个声明在一个新政府刚上台的几天之内能够做到这一步也已经算是不错了，在我看来。但是是不是美国在军事战略方面在整个这个其他领域可以做更多的特别是帮助台湾提高防空能力，包括导弹，包括飞机，包括雷达，包括其他的各种的武器方面，能够做更多的事情来发出这个信号啊，你中共这个来台湾侵扰的这个攻击来的越多，那当然美国卖给台湾的相应的武器层级要越高啊，
这方面我觉得需要看美国拜登政府具体的行动，光发一个纸面的声明看来是不足以威吓中共的行为的。那如果纸面的声明不足以威吓北京现在对外的嚣张的话，那礼拜六来13台战机，礼拜天来15台，也许过几天他就天天的创新高，那实际上他对台湾已经是进入一个军事的消耗战。对，确实是因为这个一方面是军事消耗战，他是在打人海战术啊，因为他的飞机的数量非常之多，而且他的飞行员的数量也比台湾多，当然多很多。那如果是他长期的用军事训练为借口不断的来扰台的话，就形成了对台湾空军的国军的人力和资源的巨大的压力，因为毕竟台湾的空军每次要起飞来应付的话，也是有耗费人力物力和财力啊。那这方面这个台湾政府也许需要划拨紧急的这个附加的国防开支来应对这个情况，并且有可能需要比方说动用一些其他的办法，比方说无人机啊、导弹试验啊，也许在中共常常来台湾骚扰的西南方做一些更多的这个导弹试验，有没有可能啊？来威吓他。那如果实在不行，干脆我们也飞到上海这个防空识别区，也去，反正你不要入侵他的领空嘛。他在防空识，他来我们的防空识别区，我们也可以去他的防空识别区嘛。这次他是从上海飞出来有飞机，那我们就去到上海的防空识别区也飞一飞嘛啊。我觉得这个事情有来有往嘛，来而不往非礼也啊，所以我觉得这个台湾也许要拿出更强硬的态度。好，我们稍后回来。年代向前看的节目现场，我们今天聊的是拜登上个礼拜四刚刚就职，可是呢礼拜六礼拜天哦，解放军老台的战机创下新高，那现在看起来北京不断的测试拜登的底线，而拜登跟他的团队会如何回应北京哦，这也影响到台海跟南海。对，确实哈，这个拜登1月20上任之后，其实也不过三天哈，位置都还没有坐热哈，你就看到这个北京马上急于出手。那在当然用军事的动作，这背后无非最重要的，当然政治上是测试哈，拜登政府在台海政策底线，同时还有南海政策的底线啊。那我们先来军事上解读一下，就是说这连续1月23跟24号两天，分别用13架跟15架的军机，两天合计高达28架啊，做这样的一个等于说在台海西南空域的演训背后的一个军事行动上的意涵啊。第一个就是说1月23号当天出动13架里头，我们观察相对异常的是，中间一共有8架的轰6K 哦，也可能是这个海军航空兵的轰6J 或 N 哦。那这样子一次出动8架，如果就我的统计来讲，应该是这几年两三年来，它的轰6，不管是前两年用绕台，或者是说这个进逼台湾西南防空识别区，单日的架次最高的一次哈。那用这样的一个8架，它当然不是一次编队哈，因为我们看这个台湾的战管对它这个警告的时间，大概有时间的顺序的哈。那大概是分成这个，譬如说一批2架次，连续几批多批进来。那这样单日8架，也表示说它在轰6的组合训练上面，的确战力上是有在做提升。那同时这一天的这个军事动作上的意涵跟第二天我认为是不一样哈。第一天8架的轰6非常有可能是携带空射型的这种，譬如说鹰击12的一个反舰飞弹，因为当天还有另外一个美军重大的一个行动，就是美军的罗斯福号航母打击群进入巴士海峡，所以在同一个时间点上面相互遭遇，解放军用这样的一个动作，当然无非也是在对这个美军的航母进入。准备进入南海做一个战略上的一个威吓啊，那所以当天你会看到以轰炸机机群为主的编队，然后另外用这一个歼164架来护航啊。那第二天1月24号又不太一样的地方，就是说它出动了15架次，里面大概总共有这个2批，大概6架次的歼10，配合同样的是歼16哈，那总共有15架。那这样的动作以这一个制空啊，或者是对地攻击为主哈，所以你可以看得出来，这两天军事行动上面两个不同的意涵是：第一个，它在模拟什么？模拟就是说未来对美军介入，特别航母进入台海的一个反介入作战的一个威吓。第二个，如果把美军反介入就把它这个排除在台海之外，第二天他就用他的一个空中的
不管是他认为有空优的战机来对台湾进行袭击，所以这个战术上的意涵是不一样的、哦、不过非常明确，的确这个是在对这个拜登政府的一个、底线、哦、做挑战、哦、不过他挑战我认为他还预留一些升级空间，因为如果这一次我们看架次上来的确是很高，不过你去 比对去年2020年、哦、他多次、哦、同样是用大批的军机来这一个入侵台湾来讲，还是有几个不同的一个层面、哦、第一个来讲，譬如说像去年这一个9月18、19、哦、分别各自有18到19架是比这次架次还高，合计是37架，而且那一次的动作、哦、是更具入侵性，就是它是跨越台海中线。然后同时你看如果以单日的这个架次最高来讲，其实是去年的9月9号跟10号两天、哦、它在台海的西南空域那个地方去进行一个联合海空操演，单日最高架次有逼近将近快30架、嗯、那所以就是说这一次算不算最高，其实跟去年比不算最高，但是以拜登才刚上台来讲，出手这样的动作已经算非常的大、哦、那同时你看他这一次的航路来讲，我们刚刚除了从他编组或者是他这出动的战机有什么不太一样的地方去做解析，他的一个航路你看他观察这一次他这以国防部公布的他的航线，其实他出海的距离并不远、哦、就是说他这个架次虽然非常多，但是你看他集中在哪个点，集中在台海中线的南端那个地方，刚好是一个非常这个微妙的一个区块，表示说他似乎形式上并没有跨越中线，但实际在入侵台湾的西南空域，这样的一个动作，然后又未跨越中线，那切台湾的西南角，当然主要的目的是回到他把焦点集中在对台湾的一个军事压制，但是同时又不会去跟美军正面做挑战，那又做一个动作对美军的航母做警示。那重要的是说我们观察这一次、哦、罗斯福号航母，其实我们上周在这里已经预测说它即将进入南海，因为你看到它的一个包含 NQ4C 无人机频频在巴士海峡，甚至它的挑战者系列的这种侦察机飞的这个非常高度非常低，都在做一些侦潜的作为，就是在清除巴士海峡这个航道下面可能潜这个中共潜舰的威胁。那最对于它这个罗斯福号航母即将进入南海，在预做准备哈。那拜登今天才上任三天，照样把这个航母派进去，也就是表示说未来他的一个国安部门在南海政策上面绝对是会坚持。可能跟川普一样的路线不会退缩，那解放军用这样的一个威吓的态势他照样进去，也就是表示说在南海这一块他绝对会维持一个强硬的姿态、嗯、这也是这个北京你要测试拜登底线，美军就直接告诉你答案，我的南海底线就是这样。那公开的谈话刚刚也谈到这个台海政策底线，其实美国国务院发表的声明的确也同样三天之后就首度针对台海政策有一个说法，这个说法我们看起来没有似乎这个譬如说这个对台政策上面有退让，但是他的口气上面，当然可能因为拜登是外交部门出身的、哦、你看他国务院的用词，他这个不会用像过去庞皮欧直接大家踏伐的方式，他用敦促、哦、敦促北京停止对台军事施压、嗯、但是同样的他会确保台湾的一个自我防卫，这样的一个调性的确是有点相较于过去这个川普政府来讲是稍微比较软的、嗯哦、所以这样的一个做法我觉得整体上来讲，你看到环球时报更微妙的是说昨天针对这一次他的演习，他直接出来讲说这只是例行性的训练，跟美军航母进入南海没有直接相关联，也就是说他把这一个要挑战美军的一个做法把它排除在外，但是他特别强调这是要彰显捍卫国家主权跟领土、嗯、也就是说这个对台的部分他要抢夺过去被这一个川普拿去的一个对台的主导权把它拿回来。而总体上来讲我觉得基本上未来我们还是要持续观察，因为美军今天也很罕见的他的 U2 的一个这个 Dragon Lady 的高空侦察机罕见直接飞到南海，过去他是从这个部署在南韩的釜山机场飞了这么远进入南海，当然表示他在强化南海的相关的一个监控的动作。那未来我们看到就北京在测试底线，拜登现在马上就告诉你我的底线大概就是这样子，所以未来的一个发展，新一轮的美中对抗我认为已经开始。好，我请教一下陈恩哦，这个国务院跟华盛顿的态度确实会影响到台海跟南海。那么第一个就是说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国务院这一次的这个呼吁北京立刻停止胁迫台湾这个声明的几个重点。第一个他说呢，北京中共威胁他的邻居已经成为一个 pattern、嗯、成为一个惯性了，那么这个邻居包括台湾。第二个是说呢，所以他呼吁北京立刻停止用军事外交还有经济各种方法来压迫台湾的这种，然后呢要做跟台湾做有意义的对话。第三个他提到印太，他说这个是台湾安全是印太区域安全的整个关切。第四个就是他
重申了对于台湾的承诺，包括对于台湾在这个台湾关系法下的承诺，台湾的自我防卫能力，还有和平解决两岸纷争的这个承诺。第三个，他提到他的来源又回到了三公报、台湾关系法还有六项保证。然后呢，美国的强硬声明也是非常非常的就刚心的，就是说他的第一个，他是在美东时间23号晚上，周末的晚上8点钟间发的声明，所以非常的快速，然后非常的及时。第二个是说呢，他的基调基本上是延续川普政府的一个强硬基调，并且也提到印太区域。然后第三个是我们可以见到外交的政策是有延续性的，而且两党对于挺台湾是有共识的，这个都是没有疑问，并且他有这个叫 rock solid， 就是说美国对台湾承诺是坚如磐石这样的一句话。那这也呼应他的国务卿布林肯所 用的词哈。然后呢，当然同时间呢，在南海中间有军事行动。但是我们必须要提到，外交是一个精细的学问，因此呢，有一些的用语还有一些框架中间，似乎呢有一些迹象是说，拜登政府会回到没有像蓬佩奥那样子的冲。这样子一个开创性的，而是回到过去的一个一中政策的框架中间。我来为各位解释，第一个他的用语是他用 PRC， 他用中华人民共和国取代了 China。 那蓬佩奥的声明中间都是 China， 特别是他的访谈中间 China 跟台湾是互用的，就是台湾是台湾，中国是中国哈，而且他自己有说台湾不是中国的一部分，这是第二个。第二个呢，他提到了北京跟台湾，也就是说其实他是把北京台湾当作两个政权，而不是一个国家下两个政权，而不是两个独立的实体。所以那这个是传统上几乎近于这个一中原则的这样的一个框架。第三个，他提到一个用词叫做台湾民主选举出来的代表，这个 representative 这个字是从哪里来的？一个是从台湾关系法，另外一个就是国务院以前的内规，说呢，国务院以前内规说美国官员不可以跟台湾官员接触，没有台湾官员这个字，他就是写台湾代表这个字。所以你现在用一个已经被废除的内规中间的用语是什么意思呢？表示说你还是认为台湾是没有官方往来的，还是一个代表而已嘛。然后最后一个就是说呢，在的框架中间，他用了和平解决，用了两岸关系，用了台湾关系法，所以似乎有迹象呢，会回到过去的这个近乎一个中国，就是包括台湾的这个一个中国的原则或是政策，那这个是台湾政府必须要小心回应的。另外一个相关新闻就是葛莱仪，葛莱仪是这个 CSIS 的主任，他在一个研讨会中间说，川普政府的民主党的政策，对台政策不会同跟川普政府不会一样，他会多做少说。为什么呢？因为说多了会伤害台湾。那我必须要指出来说，有一种叫做斯德哥尔摩症候群，受虐者受虐久了，他觉得这是他理所当然，你要解放他，他说不要不要，我不要，我不要出来，我反而跟施虐者，我是能够理解他为什么要虐待我，然后甚至帮他说话，然后拒绝外界的帮助。我们举几个例子，打压台湾是对台湾好吗？过去呢，就蓝营的人一直说，比如说美台消解这个解除了过去的限制，他说不要刺激中国啊，不要当美国的筹码，因为这样不利台湾，不愿意出来。或者说习近平在当政的时候打压蔡英文，他当时有一个论述说，习近平后面还有更强硬的人，所以让习近平打压蔡英文，习近平打压蔡英文是对台湾好，否则的话更强硬的人是更倒霉。或者你现在看到对川普的声明的批评，就是说呢，他走单边主义啦，削弱美国，不利于这个多太张扬，然后不利于台湾。那我们想一下他这个背后的这个论述的这个路径哈。第一个，他心系中国，这种论述呢其实是把台湾当作中国政策的一环，然后呢以美中的角度来看台湾。第二个是不喜欢川普，那么因为所以川普做任何事都是不对，然后川普做的好事也要像这个跟洗澡水把这个宝贝一样的丢掉。然后呢，第三个是说他是不断的戴帽子说川普就是增加冲突，或者说呢威胁中国很强大很威胁，所以不要去刺激他。然后呢台湾呢你就乖乖安于现状就好，不想要突破。那么这个部分呢，我们举一个实际上例子，比如说蓬佩奥不是最近解除了美国自己施加的对中国的台湾的这个来往的限制吗？你是要欢迎接受，还是说不要，我不要刺激中国，我安于我的现状就好。如果你是说啊，我不要刺激中国，我安于现状就好，就陷入了斯德哥尔摩症候群。因此呢，说我多做少说，不伤害台湾，是为台湾好，这个已经陷入一种斯德哥尔摩症候群，我们自己必须要非常清楚的思考。好，我们稍后回来。
年代向前看的节目现场，我们今天聊的是这个周末解放军老台的飞机创新高哦。那北京不断测试拜登团队的底线，可是同一时间疫情还在扩大。特别昨天晚上哦，这个陈时中部长出来召开记者会的时候，确实哦，全台湾绷紧神经。这一次两个本土感染源并不明确，那创下所以呢，匡列的居家隔离的人数创新高。是的，昨天呢，1922这样一个关怀专线，据陈时中讲被打爆了。有9700多通电话都接不完，为什么？是因为整个布桃的扩大，昨天中午出来的889、890这两个跟前面的医护都没办法任何连结的，造成了整个疫情的这个回溯扩大到可能到5000人。今天陈时中出来讲的是已经到会前回溯匡列了2991人，这也是整个疫情以来台湾最大的一次匡列范围，而且陪病者还没被匡列到，所以可能还要继续扩大。而今天也公布了889、890这一对，这个完全跟其他没有地方医护还没有找到任何连结关系的，他们呢打了乒乓球，所以跟那个男生打乒乓球的友人还周围的人也被匡列了，然后也公布了足迹。而这足迹里面呢，从1月19、1月21、22、234天的时间，大概都在桃园和八德一带，有去八德的大南市场、新上新港式饮茶，这是8月19。所以再下来呢，还去了有在1月21的时候下午4点到5点去了全联八德的一个东涌店，所以现在全联在桃园地方除了东涌店在消毒之外，其他地方也停止进去使用他们的厕所，大家要洗手，所以对于这样一个卖场又产生了一个影响。接下来呢，又去了八德在天祥附近一个面包店，然后呢又去了桃园的大南市场。那个在前面的时候呢，882的时候是在桃园市中心比较精华的，像是那个南门市场，还有一些很著名在桃园人都知道很好吃的餐厅，所以现在在桃园中区。然后在最前面那个838开始是在桃园的卖场区，所以你看到这个布桃不断的在扩张，不断的扩张。所以陈时中现在是讲了，就是有在那个整个医疗大楼，或者是有在急诊里面进出的所有的人都列入匡列，而且呢开始在追溯，开始在发隔离单之外，希望有的人呢你就要自主健康管理。所以如果是说在桃园这段时间，例如1月15号出院的人，他就要自主管理到，他要居家隔离到1月29号，然后自主管理到2月6号。所以你看这个时间一拉，整个桃园这样的压力就非常大了，然后再继续扩张之后，然后在此刻的时候呢，当然因为整个桃园是我们台湾科技产业最重要的供应链，所以已经传出来说鸿海那边呢，你在桃园地方上班的人呢，你现在在这段时间里面自己在家工作，先不要往台北跑，先不要往土城跑，自己在上班。那宏达电也下了命令，如果在桃园地区的人就直接在桃园厂上班，大家就不要移动，希望能够撑到过年期间，这个疫情稳定之后才能够知道后续该怎么做。好，那我请教一下史医师哦，你是第一线的这个牙医的医师哦，事实上疫情的紧绷大家也绷了一年了，你怎么观察现在疫情的变化？我觉得如果真的要讲的话，其实这一年来其实医护的压力没有小过啦，就是我们从去年开始疫情爆发以来一整年，如果你真的要讲的话，我们现在压力大不大？我们现在压力大，那你说我们真的很担心吗？我知道有一些医护会担心，但是如果你真的通盘了解的话，其实我个人我没有那么担心。为什么？因为去年这个时候我们大家根本不知道这个病毒是怎么回事，我们不知道它的传染途径，我们不知道它的症状，不知道它的治愈率，不知道它的致死率，不知道它的感染状况，不知道它的 R 零值。现在这些东西各国已经都数字给我们了，像各国的传染率、它的死亡率，然后它后面要怎么处理，院内爆发感染要怎么处理，这些东西我们已经都做好，已经做好准备了。所以现在的状况跟去年状况完全不一样，去年的状况又跟我们18年前 SARS 的时候又完全不一样。SARS 那时候就是大家无知，所以哦，今天有人感染了，然后他就是哦，他就跟僵尸一样，他就是我们赶快把他关起来，赶快把他烧死，所以才会有和平医院封院的事情。所以为什么这一次我们的布桃反而是全民一心，我们是所有医护人员是团结，我们不是
还是会有人喊封院，那我觉得喊封院的人，你们就去看 SARS 那时候的纪录片，然后你们再看现在，为什么我们现在的状况是这样子？因为我们现在的，如果你现在封院，请问现在还有没有任何医院或是诊所愿意接这些确诊案例？所以如果我一旦有确诊案例，哇，我万一后面是有一有状况，我是要全部封院，然后所有人全部被关在里面，没有人敢接，不管是公立还是私立医院。那就算你接了，这些医护人员他们愿不愿意站在前线？如果你今天是哦，前线一有人中枪，你就把那个人士兵丢着，让他死，然后或者是把那个连的人全部都烧死，没有士兵会敢愿意上场打仗。所以现在的状况是不逃出状况了，整个桃园动起来，整个桃园所有的十一间医院全部愿意提供帮忙，然后把病患、把医护输送到其他地方去，所以这个状况跟之前完全不一样了。那你说像我们社区感染，如果你真的要讲，现在这个时间点，我乐观一点看，这个时间点是好的，如果我们现在 是过年前吗？对，因为是过年前的两个礼拜，你还有机会从现在开始我们做好更好的防范，然后我们全民的防疫意识拉得比较紧绷一点，因为我们过去曾经250几天没有本土案例，这250几天没有本土案例，大家都散了，出去就没有再戴口罩了，然后手就乱摸了，然后这个就是大家去欢唱啊，去干嘛的，大家已经没有，大家都忘记全世界各地的疫情现在是烧的怎么样，然后人家是装丝带是不够的，所以台湾就是为什么人家说台湾就是另外一个世界，那现在我们有点警觉了，而且过年呢，现在桃机要返台，我们每天超过4000个人次。对对，那这些人进来，你们发现，不管是筛检量还是医护，负压隔离病房，我们的这些的要求都是空前的高，所以这个时间点呢，如果你今天是过年那个期间，我们发现才刚开始爆发社区感染，你可能会更难控制，对，那你现在的话就是一天一个，好，两个，好，那这样子，你说好有不明传染链，我们慢慢传出去，医护紧不紧张？医护超级紧张，而且我们牙医师前阵子前几天那个就是案例说是牙痛去长庚就诊，那我在这边呼吁啦，就是说你如果你今天是居家隔离患者，或者说你今天是出国回来，然后有居家检疫，这些病患呢，其实你本来就不应该到处乱跑，对，然后你们出来看诊呢，牙科治疗，前几天也有医师讲，那我也有讲，就是牙科治疗其实它的风险跟插管的意思是差不多的，很近距离，甚至可能更高。欸，所以你的这个保护的配备，事实上是用到很高规格吗？对，我讲一下，这个是前两天的那个新闻，他们用我的照片，但是这个照片呢，是我5年前，我们一般就是看诊是这样看，戴着口罩，戴着面罩，对，那这个现在呢，这个是我一般看完整的面罩。哎呦，上面都是唾液啊，都是喷墨啊，不是唾液，是水、口水还有血水。好，所以会不会中标？会，这个很危险，这个你要这样子不中标，我也觉得蛮厉害的，就是我抵抗力很好。好，那我们现在的话呢，可能就是会拉高规格，就是这个是去年开始我们就这样穿了。OK， 好，隔离衣，全套隔离衣，然后手套。面罩、头帽，就是简单来讲，你能包的东西都尽量包起来，因为我们距离病人太近了，而且我们时间长，你插管你可能10分钟、15分钟就搞定了，但是我们做一个治疗可能是1个小时、2个小时，那一天下来7、8个小时都是面对病人的嘴巴，所以我会呼吁说，就是大家这种轻症的部分呢，平常就要看，不要等到你很痛了、很痛了才要来看，然后今天如果呢，牙科治疗，你今天已经是居家隔离、居家检疫的病人，你就不应该说就是来做这些进一步比较进阶的治疗。那事实上，你应该是等检疫期满、隔离完了。那在这之前，你可能用一些药物，像现在长庚那个消炎止痛药。对，你只能就是说因为他可能要是急性疼痛，他可能是风性组织炎或者是急性根管炎，那急性牙髓炎，所以他需要做进一步的治疗，但是他现在没有办法做处理，他也没有办法做在负压状况下去做。那你另外那一个是连头盔都是完整的，对，这个是连头盔的。那连头盔这个是示意图，但是我后面还没穿上，是头盔再加上隔离衣，是。那这个就几乎是那个最高规格的，接近高规格，对 PAPR 的这种防护衣。Okay。
那这个已经接近当年那个邱淑媞进入那个和平医院的太空衣了。嗯，哦，那我当然希望每个医院、每个医师、每个医护都有这样的配备，但是这配备很贵。哎，你们去年一年下来哦，你的诊所因为这些保护措施，它都是耗材嘛，而且你看完一个病人，你就得用掉一套嘛，对，或者是消毒，对，你因此多了多少耗材的成本？像我们小仙诊所，可是我们光我们去年一整年，我们的耗材成本大概就多了。一个月可能多二三十万，去年大概多了将近300万。哦，那很大。对，那因为其实有时候并不是说我们病人变多或是业绩量很好，是因为所有的耗材成本它都是一直在涨。对，像口罩在前年开疫情开始之前，口罩一个口罩是0.8块。嗯嗯。那我们因为当然后来政府限制了，因为我们口罩国家队、我们限制了一个口罩是5块。好，那当然它成本其实还是涨了好几倍。对对，但我们是可以接受，因为在国外可能买不到。好，那我们现在大家台湾现在口罩储备量是很够的了。那手套也是一样，但我们手套要进口，也是涨价。手套以前我们一盒手套100个80块70块80块，现在一盒400块。哦，通膨。哎，对，所以你们不用买台积电，你买口罩好了。不是应该这样讲，手套。对，就是因为这些材料呢，它还有国外供应链的问题，对对对，所以它的东西就是一直涨，一直涨。那你那一些面罩跟那一个衣服呢？像这个面罩的话，像这有一些是抛弃式的，对，那这个有一些是我们另外特别买，它有抛弃式，它也有可以高温消毒的，所以像我们这个是可以高温消毒的，那一套可能就是1-2千块。哦。好，对，那你可能一个医师你要备好几套，对，这都变成你的成本了。对，这是基本成本。然后像这个 PAPR 可能的单价就更高了，因为这 PAPR 一套就要5万。哦，然后它的面罩是可以替换的，就是耗材。嗯，对，那当然你可以消毒后使用。但是所以现在变成是说，我们今天常常大家后面就会有人开始放马后炮说，哦，你为什么不怎样怎样？你为什么不怎样怎样？你为什么不封院？你为什么不封城？你为什么不锁国？因为这些成本很高。对，那我们在医护在做的时候，我们怎么样是专家？就专家就知道说你什么时候该做什么事情。你今天一个小蛀牙也可能会因为小蛀牙蜂窝性组织炎感染死掉败血症。可是你不会因为小蛀牙就跟你讲说，哦，你有可能会败血症，所以你要拔掉。你要全部拔掉，这是几率问题。对，因为这是几率问题，所以我会跟你讲，哦，小蛀牙你先补起来看看，或者你先抽神经看看。你不会说，哦，我今天有一颗蛀牙，所以你这个人，要把它枪毙掉，或者是他可能会传染给别人，因为蛀牙会传染给别人。所有东西都是几率问题，所以当你一个小问题的时候，你怎么样？我们先预备好后面的东西，而不是说，哦，我现在很恐慌，这边有一个本土案例，然后我整个桃园要把它封起来，或者说桃园那个布桃要医院整个把它封起来，所以医疗人员是这样子，就是我们是做最坏的设想，然后做最好的打算。对，所以民众我觉得不用太担心，就是说，现在有本土案例了，好可怕，好可怕。其实你去年就应该可怕了，因为现在全世界已经有死了200多万人了，对，所以其实你去年就应该可怕了。你现在要做的事情就是口罩戴好，口罩不要戴在下巴上面，不要把鼻孔露出来，不要人家提醒，然后手呢不要摸你的脸，因为我们整间太常遇到病人就是来。啊，这边怎么样？那边怎么样？然后就开始摸，摸完我们就拿酒精片给他消毒。病人自己知不知道？自己不会知道，因为你会忘记。就是你们必须提醒自己，不要摸眼口鼻。为什么一直强调这个东西？你今天去了一个地方，他可能有病毒，你可能接触感染。你不要摸眼口鼻，你就没事。对。然后你勤洗手，你至少把它洗掉。对，你接触到了，你回去你就洗手，酒精消毒，你就把它弄掉了。你就算去了，今天这个刚刚讲说，某个超市他有确诊病患去过，你今天就算去过，我怎么样？我不担心。为什么？因为这些东西我平常就做好了。对，所以我就算去了，我不担心。对。好，我们稍后回来。向前看的节目现场，我们今天聊的是全球疫情还在爆炸，那桃园布桃的医院的这一个状况哦，特别是指挥中心现在严阵以待哦。那另外一个部分是全球的供应链呢，这一次因为科技、因为疫情哦，也确实有所影响。这个周末传出来，德国经济部长直接找台湾要求救，要车用晶片，那可见车用晶片的政治压力很大。
确实哦，这一波的晶片缺货真的是缺到真的是有媒体说是二十年来最严重的一次哦。好，那但是我们还是从整个市场面跟大家做一个分析哦。好，因为上周五美股的费城半导体指数大跌将近2%，所以今天的台股表现相对很弱，所以今天大盘一度大跌246点，好，尾盘有拉了不少上来啊，但是还是跌了73点。不过呢，就跟最近一样哦，哈，整个市场跌最多的还是台积电呢、啊。好，今天台积电呢收盘又跌了16块钱，哈，最低曾经跌到626块，收是收633块，带跌了2.47%。可是，一样是半导体晶圆代工的联电，哇，又在创波段的新高了、哦。今天最高来到58.6元，收盘收57.2元，也再上涨的0.7元哦。好，那除此之外，鸿海哇，跟电动车有关系的，最近鸿海也是屡屡创波段新高哦。今天盘中最高也来到124块，收盘收123块，也是涨了1.5块哦。好，所以呢，最近台积电怎么这么弱呢？好，我们这个原因等一下再跟大家再做一步解析哦。好，我们先看到。台积电呢，其实真的这一波的弱，大家真的是不用太担心啊。我们可以从几个指标来看，第一个，过去这一年台积电的股东人数增加了1倍之多，从原本大概35万到上周五已经突破70万了。好啊，我那个面手板上面的资料是媒体做的，还有点旧哈，我们等下再给它更新新的。好，再来，可是呢，这一波。台积电有谁赚到最多、欸、其实是我们台湾的散户反而是最多的哦。为什么？因为过去一年外资大卖台积电、好，而且光一年卖超了40几万张，可是不是外资看坏台积电哦。如果你这样解读是不对的、哦、为什么？因为很多的被动式基金像 ETF 之类，他们都有单一个股持股的最高上限、可是我们过去也跟大家讲过，台积电一直涨一直涨，它权重越来越高嘛。比如说我们上周也讲过，这个 ETF 它现在权重已经来到50几%、可是绝大部分的这基金商品是不允许你的权重这么高、那可是它明明就一直涨吗？那怎么办呢？只好被迫卖掉。所以这一波外资大卖很大一个原因是来自这里啊、哦。好，不过呢，市场上其实买台积电还是居多嘛，要不然怎么可能会涨这么多。所以大家看到台积电的这个股东人数的变化，下面蓝色的长条就是过去一年来的变化，就我们刚刚说的，从原本大概35万到上周五最新的数字哦，这是我从集保中心找来的最新资料，已经72,000人了哦，整整增加了1倍。那另外大家看到那两条线，红色的跟蓝色的往下走的那两条线是大股东的比重。好，那其中蓝色是持有超过1000张的、啊，对，蓝橘色是超过400张、啊，对，那超过1000张的比例呢，现在来到89.5%，好，以前都是超过90%以上、所以增加的股东人数基本上都是小股东了、哦，所以这一波小股东真的是赚很大。好，那台积电最近很多大家都指指是因为 Intel 暂时没有要试单嘛、那可是这件事情该怎么去解读？哎，其实媒体现在有讲哦，大家只去看一件事情，我们都知道。台积电准备要到凤凰城去设厂、那目前预估的量产时间是2024年、那 Intel 的执行长其实在上周的法说会有说，他们是2023年以前会以自制为主、大家有没有觉得这时间点上很接近？台积电2024年开始量产，可是通常投产会前一年、那不就是Intel 他们准备要试单的时间、所以现在媒体指其实 Intel 就在等台积电的美国厂完成之后、直接在美国下单、对，好，所以这其中当然一个是因为以 Intel 自己的制程来说，他们7奈米要到2022年才会成熟、问题是这早就被台积电超越太多，所以台积电在美国的这个凤凰城的厂是5奈米、所以 Intel 当然要用先进制程、另外一方面也符合美国媒体的普遍的要求，是希望这个美国的半导体制造业要跟流美国、那 Intel 顺理成章试单给美国的这个台积电厂、那就非常非常合理的推论了。好，那再看到好，我们这真的是重磅新闻了、德国的经济部长居然直接写信给我们的经济部长王美花、跟我们的副部长、副院长、沈荣津之前的经济部长 好说什么呢？希望啊，而且他直接就讲了很白哦，希望台积电能够增加德国汽车产业的晶片的供给啊、
直接点名台积电的话，那有媒体统计哦，光全世界今年第一季因为这个晶片的缺货，全世界的汽车将会减产150万辆，这么多，这是一个很夸张的数字哦。所以大家都知道德国的一个经济命脉就是汽车产业嘛。对，那这一波的这个晶片缺货，我们之前也跟大家追踪了，从美国的车到日本的车到韩国的车到德国车，反正通通都缺货。那能做得出来的，而且品质最好的，大概就在台湾。所以我们之前也追踪，从美国从到很多国家的这些主要的政治人物，都不得不帮他们的汽车厂出来，希望能够台湾的相关的公司可以调产能。好，那当然台积电面临这样子的问题哦。坦白说，台积电也很为难啊。你若给了德国，那其他国家也不要。对，那大家都想排前面嘛。所以台积电呢，当然他的说法就比较四平八稳哦。他说他很清楚这个问题哦，所以呢，他会持续的跟汽车厂紧密合作，好，以支援其产能，但是没有说明一定要对谁。因为他绝对不能讲啊，讲的绝对会得罪任何一方嘛。问题是我生不出来，就是生不出来，我能怎么样？你把我打死，我也生不出来嘛。好，所以这是一个甜蜜的附和。好，那所以呢，对应到真正在做汽车晶片的这些国际大厂，好，我们可以看到又开始涨价。对，从日本的瑞萨半导体，然后到荷兰的恩智浦，再到意大利的意法半导体，他们才是真正在做汽车晶片的，因为他们其实都只是下单给台积电嘛，台积电其实是等于在后面被帮他们做代工的，所以站在第一线的这些汽车晶片厂当然要趁机涨价，当然他们的理由都说啊，因为半导体代工都涨价了。问题我们都知道，半导体代工顶多涨5到7%，可是你看他们涨多少？10到20%嘛，因为大家都缺货，我如果有货，我一定最大嘛，所以价格一定是由我喊哦。好，所以说这是一个很大的问题。所以英国的研究机构有说了哈，这真的是2000年网络泡沫化以来最严重的一次，而且是这么全面性的，这么多的汽车电子晶片都缺货。好，所以这个问题我们要去注意到。来，再来，刚讲到台积电在美国设厂，三星也不甘示弱，而光最近相关的新闻不断的更新哦。本来我第一个时间看到的是那个彭博的新闻，彭博说三星要100亿美金，然后要在这个一样是在凤凰，在德州，它原本就有厂的地方去扩厂。可是最新的《华尔街日报》有更新的消息出来说，没有，它要砸170亿，而且是考虑三个地方，包含原本的亚利桑那州、德州还有纽约州，是最新被点名到，他们将会在三个地方三选一来设厂。可是不只是这样子，因为砸170亿美金，毕竟是一个很高的金额，他们现在是认为说美国政府会去补贴他们，只要有这个补贴进来，韩国方面的计算方法，他们认为说这样子会比他们自己在其他国家生产，其实甚至成本更低，所以就不用担心这件事情了。好，那另外呢，这个环球晶他要去收购这个德国的视创啊，这件事情其实讲了很久，但是显然还没有完成哦，因为环球晶又在加码要收购视创的金额。从原本的37.5亿欧元一口气增加到42亿欧元，也就是说增加了4.5亿欧元，4.5亿欧元是台币150-160亿了，这个金额已经就创下了台湾有史以来最高的海外收购记录哦。好，那这个当然目前环球晶已经对这个视创的股东发出这个公开信哦，希望他们能够都把股票卖给环球晶，希望这件事情呢在这个月的27号以前完成。他这环球晶是希望能够100%收购，好，但是最少他们预估应该65%以上应该也没有问题哦，好，所以可见这都跟是半导体有相关的这个讯息，所以环球晶它是很上缘提供这个晶片的晶圆片的部分，它当然也敢砸大钱去收购大厂来壮大它自己的势力。好，我们稍后回来。Hello， 我是陈宁官，拜托大家支持唯一官方频道《年代向前看》，赶快按订阅。